好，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内地进口的立法院表决大战。民进党有人数的优势，所以9项的行政命令甲129项附带的决议全部通过。含3百种的美国猪肉，确定明年的元旦进口台湾。国民党的党主席江启臣在行政命令通过了后，带领立委向国人鞠躬道歉。民进党的立委是伫附带决议通过了后，就宣布快闪离开。国民党的党主席江启臣带着党籍的立委向国人道歉，因为着算因拼命要阻挡，但是24号伫立法院进行表决的时阵，同款是拼输民进党。所有跟食安有关的法律修正案，在执政党的大军压境底下，也几乎没有一个案通过。伫9项行政命令通过了后，美国猪肉伫元旦以后就会当合法进口。为着要更加有效率来管控美国猪肉，各个党团原来总共提案129项的行政命令，伫24号暗时9点半左右，同款全部表决通过。只有这个结论只有一个字，大家都知道吧？叫做什么？大声的说出来，骗！说要保护学校，不敢入法，用契约每年可以更换1次，也没罚则。国民党的立委伫表决结束了后，嘛无放弃希望，过来希望会当鼓励民众来联署，拼第2阶段的反内地公投，希望伫明年的8月份会当投票。